大家好，我是丽姐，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，感谢大家的订阅。哎呀，今天的话题可真是热辣辣的，相信很多人都好奇，为啥近些年越来越多大陆女生想嫁来台湾？是为了所谓的户口本吗？是为了传说中的高品质生活吗？今天丽姐就带大家一起揭开这层神秘面纱，真相可能会让你大吃一惊哦。话不多说，先给大家讲个我最近接待的真实案例。我们的女主角胡小芳今年24岁，来自江西山区的一个小村庄。第一眼见到小芳时，我就被她那双明亮的大眼睛和洁白的牙齿吸引住了。虽然衣着朴素，却掩盖不住她的天生丽质。丽姐，谢谢你愿意见我。小芳轻声地说道，声音里透着一种让人心疼的羞怯。我赶紧招呼她坐下，给她倒了杯热茶。别客气，来喝口茶暖暖身子。看着他小心翼翼接过茶杯的样子，我注意到他的右手有些不自然的弯曲。后来我才知道，这是他人生中无数苦难的其中一个见证。丽姐，我知道我条件不好，但我真的很想找个台湾的对象。小芳低着头，声音里透着坚定。为什么一定要台湾的呢？我随口一问，却不知这个问题打开了他尘封已久的记忆闸门。天啊！接下来小芳告诉我的故事简直闻者伤心，听者落泪。原来小芳从小生活在一个支离破碎的家庭，她的父亲是村里有名的酒鬼，酗酒成性不说，还经常对母亲拳打脚踢。每当夜幕降临，他们家的哭喊声就会传遍整个村子。小小的小芳只能躲在被窝里，用被子捂住耳朵，却还是能听到母亲的求饶声和父亲的咒骂声。那是我7岁的一个夏天，小芳的声音颤抖着。我放学回家，看到妈妈吊在堂屋的梁上，她走了，永远的走了，留下的只有一张写着对不起的纸条。这个噩耗彻底摧毁了小芳的童年。父亲因无力独自抚养她，将她送到了亲戚家寄养。然而寄人篱下的生活哪有那么容易？7岁开始，小芳就像个小皮球一样被踢来踢去，从这家亲戚到那家亲戚，没有一个地方能让她真正感受到家的温暖。有一次，我不小心打碎了表姑家的花瓶，表姑二话不说，拿起扫把就往我身上打。打完还不解气，3天不给我饭吃，只能偷偷喝自来水充饥。小芳轻描淡写地说着，却让我心如刀绞。13岁那年，一个自称是职业介绍所的人来到村里，说可以带孩子们去城里读书兼打工，月薪还有2000块。对于从未见过这么多钱的小芳来说，这简直是天上掉馅饼的好事情。我想，只要能赚钱，就能摆脱这种寄人篱下的生活，说不定还能攒钱给自己上学。小芳苦笑道，然而现实却给了她当头一棒。所谓的职业介绍所，不过是一个专门诱骗农村孩子去黑工厂的人贩子。小芳被带到了一个没有任何安全措施的地下工厂，每天工作16个小时，连上厕所的时间都要计算在内。那天我实在太累了，眼皮都抬不起来，手一滑，右手就被机器压了进去。小芳伸出她那已经变形的右手，厂里老板怕担责任，只给了我500块钱就把我赶了出来，连医院都没送我去。呦喂，听到这里我的心都要碎了。一个13岁的小姑娘，独自一人在陌生的城市，带着重伤的手，无依无靠，该怎么活下去？幸运的是，小芳遇到了一位好心的阿姨，帮她简单处理了伤口，还给了她一张返乡的车票。回到家乡后，她发现父亲早已不知去向，只剩下年迈的奶奶独自生活。从那天起，我就再也没上过学，开始在街头摆地摊卖小饰品，赚点钱养活奶奶和自己。小芳说，而就在这样艰难的生活中，小芳却意外地接触到了台湾文化。有一次，一个台湾来的游客在我的摊位前停下，买了几个小饰品。他看我手有残疾，特意多给了我50块钱。我说不用，他却跟我说，钱不是问题，重要的是你要相信生活会越来越好。那是我第一次感受到被尊重的感觉。这次偶然的相遇让小芳开始关注台湾。她省吃俭用，攒钱买了一部2手智能手机，开始在网上了解台湾的文化和生活。我看了很多台湾的综艺节目和新闻，发现那边的人生活好像不一样。他们说话温柔，做事认真，而且特别尊重女性。小芳憧憬地说道，所以你就想嫁到台湾去？
我好奇地问：是啊，我知道自己条件不好，但我相信勤劳善良的人在哪里都能活得下去。小芳脸上露出罕见的坚定，我不奢望大富大贵，只希望能有一个人真心待我，给我一个安稳的家。听完小芳的故事，我不禁陷入了沉思。作为一个从事婚恋服务多年的红娘，我见过太多形形色色的姻缘，也深知两岸婚姻中的种种现实问题。小芳啊，丽姐必须要跟你说清楚，嫁到台湾不是想象中那么简单的事情。我认真地看着她，两岸虽然同文同种，但文化差异、生活方式、价值观念都有很大不同，确实如此。很多人对台湾的印象还停留在上个世纪，认为台湾经济落后，生活水平不高。殊不知，现在的台湾社会发展相当成熟，人均收入水平在亚洲地区名列前茅。台北捷运四通八达，医疗保险制度完善，社会福利健全，生活品质之高，远非外界想象。你知道吗？在台湾，即使是普通工薪阶层，也能享受到相对体面的生活。他们的工作环境普遍注重人文关怀，雇主不会随意加班加点，职场氛围相对宽松。我给小芳详细解释道：真的假的？那他们对残疾人有什么看法呢？小芳有些紧张地问道，下意识地将右手藏在袖子里。在这点上你大可放心，台湾社会对弱势群体非常包容，无障碍设施普及率高，公共场所都会考虑到行动不便人士的需求。当然，最重要的是人们的态度，他们不会用异样的眼光看待残疾人，而是给予平等的尊重和关爱。听到这里，小芳的眼睛亮了起来。但是我必须泼一盆冷水，嫁到台湾也不全是美好的童话。你要知道，任何婚姻都需要经营，跨海峡的婚姻更是如此。我开始详细给小芳分析两岸婚姻中常见的问题。首先，语言沟通障碍。虽然都说中文，但台湾和大陆在用词习惯、表达方式上存在明显差异。比如大陆说土豆，台湾叫马铃薯；大陆说垃圾桶，台湾叫垃圾桶，甚至连表达喜欢的方式都不同。大陆直接说我喜欢你，而台湾人可能会说我对你有感觉等委婉的话。其次，生活习惯的差异。台湾人普遍比较注重环保和生活品质，垃圾分类非常严格，而且饮食习惯上更偏清淡，不像大陆部分地区口味重。此外，台湾人的生活节奏相对缓慢，做事讲究慢工出细活，不像大陆那样快节奏。再者，家庭观念的不同，虽然都受儒家文化影响，但台湾社会受西方思想影响较深，夫妻关系更平等，女性地位较高，丈夫普遍会分担家务，尊重妻子的事业发展。最后可能面临的文化冲击和适应问题，从气候环境到社交礼仪，从政治观念到身份认同，都需要一个漫长的适应过程。听起来好复杂啊，小芳有些忧心忡忡。别担心，丽姐今天不是来吓唬你的，我笑着安慰她。实际上，近些年来，我接待的大陆女孩嫁到台湾后幸福美满的例子也不少呢。我开始跟小芳分享一些成功案例，有位来自黑龙江的姑娘，嫁到台湾花莲后，被当地纯净的自然环境和慢生活方式深深吸引，与丈夫一起开了家民宿，生活得十分惬意。还有一位湖南妹子，在台北认识了现在的丈夫，两人共同创业开了家湘菜馆，生意红火，还在台北买了房。所以关键还是看个人适应能力和两个人的相处模式。只要两人真心相爱，互相尊重，什么困难都能克服。我语重心长地说。丽姐，听你这么一说，我更坚定了。我这辈子经历了那么多苦难，早就锻炼出了超强的适应力。只要能遇到一个真心待我的人，我一定会全力以赴经营这段婚姻。小芳目光坚定地说道。看着她那双充满希望的眼睛，我心里也燃起了一团火。作为红娘，最大的成就感不就是帮助有缘人相聚一堂吗？好，既然你这么有决心，丽姐我一定会尽全力帮你物色合适的台湾对象。不过在此之前，我们得好好包装一下你的形象，增加你的竞争力。包装？小芳疑惑地看着我。没错，我胸有成竹地说，虽然你的经历坎坷，但这恰恰锻炼了你坚韧不拔的性格和独立自主的能力。这在现代婚恋市场上可是相当加分的品质呢。
接下来，我详细询问了小芳的兴趣爱好、生活技能、未来规划等信息，为她量身定制了一份婚恋简历。丽姐，你真的觉得会有台湾男生愿意接受我这样的条件吗？小芳还是有些不自信。傻孩子，你的价值不是用外在条件来衡量的。我拍拍小芳的肩膀，很多台湾男生其实更看重女生的内在品质，比如善良、勤劳、孝顺、懂事等，这些恰恰是你身上最闪光的地方。听了我的话，小芳眼中泛起了泪光。丽姐，谢谢你这么鼓励我。其实我从小到大很少有人对我说过肯定的话，那以后可有的是人对你说好话了。我笑着给她打气，相信丽姐，我从事这一行20多年了，帮助过无数像你这样的姑娘找到幸福。就这样，小芳成了我的重点客户，我开始为她物色合适的台湾对象。不得不说，找对象也是门技术活，特别是跨海峡的姻缘，更需要专业人士的把关。大概过了2周，我联系到了一位很有意思的台湾男士陈家豪，32岁，台中人，在一家科技公司担任工程师，月收入稳定在6万新台币左右。家豪没有华丽的外表，但是温文儒雅，为人诚恳，最重要的是，他特别能体谅他人，有着强烈的同理心。家豪啊，我这里有位大陆姑娘，我觉得很适合你，我在视频电话中向她推荐小芳。大陆姑娘，家豪有些犹豫。丽姐，说实话，我之前对大陆女生有些刻板印象，听说她们都很拜金，只看男方的经济条件，而且性格太强势，不好相处。哎呀，这可不得了，这种刻板印象可是两岸婚姻的一大障碍啊。不过作为专业红娘，这种情况我见多了。家豪，你这想法可就大错特错了。我赶紧纠正他，大陆女生并非都如你所想。尤其是小芳这孩子，经历过生活的磨练，特别懂得感恩和珍惜。她不追求物质享受，只希望有一个踏实安稳的家，是这样吗？家豪将信将疑。当然，事实上，很多大陆女生嫁到台湾不是为了钱，而是被台湾男生的绅士风度和家庭观念所吸引。我开始给家豪分析，你们台湾男生大多有一种特质，重视家庭，愿意分担家务，懂得尊重和呵护女性，这些在当今社会可是相当珍贵的品质啊。听我这么一说，家豪似乎来了兴趣。那他有照片吗？能不能先了解一下？我立刻把小芳的照片和简历发给了家豪。当他看到小芳那双纯净明亮的大眼睛时，眼中闪过一丝惊艳。她真的很漂亮，家豪轻声说道。那当然，小芳可是难得一见的美女。我乘胜追击，而且她特别勤劳能干。虽然右手有些残疾，但她的小摊生意做得有声有色，还独自照顾年迈的奶奶，这样的姑娘，放在哪里都是宝贝啊。她的手怎么了？家豪关切地问道。我把小芳的经历简单告诉了他。天啊，这么小就经历这么多不幸。家豪听完后眼中充满了同情，他一定很坚强才能撑过来。就这样，在我的牵线搭桥下，小芳和家豪开始了跨海峡的视频约会。一开始两人都显得有些拘谨，但随着交流的深入，彼此的心墙逐渐被打开。家豪被小芳乐观坚强的生活态度所感动，而小芳则被家豪的体贴和真诚所打动。特别是有一次，小芳在视频中不小心碰到了桌角，右手一阵疼痛，下意识地皱起了眉头。很痛吗？家豪立刻关切地问道。没事的，我已经习惯了。小芳强颜欢笑。等你来台湾，我带你去看最好的骨科医生。虽然可能无法完全恢复，但至少能减轻你的疼痛。家豪认真地说。这一刻，小芳的眼泪不争气地流了下来。从小到大，很少有人会这样关心她的感受，更别说专门为她的伤势操心了。时间飞逝，3个月的网恋后，家豪决定亲自到江西拜访小芳。他带了许多台湾的特产和礼物，甚至还特意查阅了资料，了解如何照顾有手部障碍的人。你真的不嫌弃我的手吗？小芳忐忑地问道。傻瓜，这只是你坚强的证明，有什么好嫌弃的？家豪温柔地握住她的手。我喜欢的是你这个人，不是你的外表或是你健全的双手。就这样，在相处了半年后，家豪向小芳求婚了。
婚后，小芳如愿以偿地来到了台湾，开始了她梦寐以求的新生活。你们一定很好奇，小芳在台湾适应得怎么样吧？哎呀，说来可有趣了。刚到台湾时，小芳确实经历了一段文化冲击期。比如，她不适应台湾的垃圾分类制度，在台湾，垃圾要分成可回收、厨余和一般垃圾等多种类型，而且垃圾车每天固定时间来收。居民听到垃圾车的音乐声，就得赶紧下楼丢垃圾。第一次听到那音乐，我还以为是卖冰淇淋的呢。小芳笑着回忆道，结果看到邻居们拎着垃圾袋下楼，我才反应过来。语言也是一大挑战，虽然都说中文，但台湾的用词和口音与大陆差异很大。有一次，嘉豪说要带我去便利商店买卫生纸，我一脸懵，后来才知道就是小超市合手纸。小芳笑道，还有奋斗在台湾是加油的意思，靠北是抱怨的意思，真的好需要适应啊。不过，让小芳感到最温暖的，还是台湾社会对她的包容和尊重。在大陆，我因为手残疾，经常受到异样的眼光，有些人甚至直接问你的手怎么了，让我很不舒服。小芳说，但在台湾，大家都很自然地与我相处，即使注意到我的手，也会很礼貌地回避这个话题，让我感到被尊重。更让小芳惊喜的是，台湾的社会福利制度对残疾人非常友好。在嘉豪的帮助下，她申请了身心障碍手册，可以享受医疗补助、就业辅导等多项福利。我在台中找到了一份插花的工作，老板特别理解我的情况，给我安排了适合的工作内容。小芳开心地说，虽然工资不高，但工作环境很好，同事们都很照顾我。嘉豪的家人对小芳也格外好。婆婆看她手不方便，特意给她买了各种辅助工具，帮助她更好地完成日常活动。公公则经常带她去台中各处游玩，让她尽快融入当地生活。台湾的家庭关系与大陆真的不太一样。小芳感慨道，这里的夫妻关系更平等，嘉豪每天下班回家都会帮忙做家务，从不觉得这是女人的事，而且婆媳关系也很融洽，婆婆从不干涉我们小两口的生活。听到这里，我不禁感叹，这才是真正的幸福。物质条件或许不是最丰厚的，但心灵的满足感才是最珍贵的。说起来，小芳的经历并非个例，近些年来，越来越多的大陆女生希望嫁到台湾，背后的原因远不只是传统观念中的经济条件那么简单。根据我多年的红娘经验，总结了以下几点真正的原因。第一，社会环境的包容度不同。台湾社会整体氛围较为包容和友善，人与人之间的关系更平等，不会因为出身、职业、财富等因素而产生明显的歧视。特别是对于像小芳这样有特殊经历的人来说，这种包容度尤为重要。第二，两性关系更加平等。在台湾，女性的社会地位相对较高，夫妻关系更趋于平等。男性普遍愿意分担家务，尊重妻子的事业和个人发展空间，不会把女性简单的定位为家庭主妇。第三，文化氛围的吸引力。台湾保留了很多传统中华文化的精髓，同时也吸收了日本和西方文化的精华，形成了独特的文化魅力。对于很多有文化情怀的大陆女生来说，这种融合了传统与现代的文化氛围非常有吸引力。第四，生活品质的差异。虽然在经济数据上，台湾与大陆一线城市存在差距，但在生活品质、环境保护、医疗福利等方面，台湾确实有其独特的优势。空气清新、食品安全、医疗保障、社会治安等方面都给人一种安心的感觉。第五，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台湾男士特有的温柔体贴。相比于大陆男生，台湾男生普遍更加细腻体贴，懂得关心人。这种暖男特质对很多大陆女生来说有着致命的吸引力。丽姐，我想我找到了真正的幸福。小芳在最近一次视频通话中告诉我，不是因为台湾有多繁华，也不是因为嘉豪有多少钱，而是这里的人给了我尊严和爱，让我感到自己是被珍视的。听到小芳这番话，我心里比蜜还甜。作为一个红娘，最大的成就感莫过于见证有情人终成眷属。当然，我也必须说明，并非所有大陆女生嫁到台湾都能像小芳这样幸福。两岸婚姻面临的挑战是多方面的，需要双方共同努力才能克服。
有些大陆女生来台湾后，因无法适应当地的生活方式和文化差异而倍感压力；有些则因语言不通，找不到合适工作而产生经济依赖，进而影响夫妻关系。还有些人可能面临家人的不理解和社会的偏见。此外，两岸政治局势的变化也会对婚姻造成影响。签证问题、身份认同、子女教育等，都是需要认真考虑的现实问题。所以，我想告诉那些憧憬嫁到台湾的大陆女生，一定要理性看待两岸婚姻。我语重心长地说，不要盲目跟风，更不要抱着逃避现实的心态。真正的幸福需要双方共同经营，无论在哪里。说到这里，相信大家已经明白了，为什么越来越多大陆女生想嫁到台湾的真实原因，不是为了所谓的经济条件，而是追求更平等、更受尊重的生活方式和情感体验。回到小芳的故事，如今的她已经完全融入了台湾生活。她和家豪开了一家小小的花店，专门制作手工花艺，生意虽不大，但日子过得充实而满足。丽姐，我最近在学台湾腔呢。小芳在电话那头兴奋地说，你猜怎么着？我现在跟客人说话，他们都以为我是道地的台湾人呢。哈哈，那你现在是不是天天说好啦？是啦，对啦。我打趣道，对啦对啦。小芳笑着回答，语气中满是幸福。听着小芳爽朗的笑声，我知道她找到了真正属于自己的幸福。从江西山区的苦难少女到台湾的幸福新娘，小芳的蜕变不仅仅是地理位置的改变，更是心灵和生活品质的升华。小芳啊，丽姐真为你感到开心，我由衷地说。丽姐，都是你帮了我啊，没有你，我怎么会遇到家豪呢？小芳感激地说。对了，我和家豪打算明年回大陆，专程来感谢你。好啊，丽姐一定要好好招待你们，我开心地回道。挂掉电话后，我不禁陷入了思考。其实，无论是大陆还是台湾，幸福的本质都是相同的，被爱、被尊重、被珍视。两岸婚姻的美好之处，正在于通过爱情的纽带，架起了一座文化和情感的桥梁，让彼此都能看到更广阔的世界。当然，我也希望大家记住，婚姻不是逃避现实的工具，而是两个人共同面对生活的勇气。无论你身在何处，只要找到真心相爱的人，幸福就会如约而至。好啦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。如果你也有婚恋方面的困惑，欢迎找丽姐聊聊哦。别忘了点赞、订阅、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